窗外下着雨，房间里依然很安静，等着你出现，从来没改变。突然想到你被寂寞包裹的恐惧，等到心爱的你，能不能留下来再陪我数次星星？能不能别提起念念不忘的他？能不能告诉我你这次离开的各种原因？是话不如亲密，像小孩想要细心，让不让你也互相的